原标题袁崇焕是一片忠心还是引狼入室，努尔哈赤是被袁崇焕气死的吗？由这两个细节可以看出，袁崇焕是一个优秀的实干家，一个行动主义者，赋予理想和激情，却往往为了理想而对游戏规则于不顾。作为体制内的高级官员，他喜欢独行专断，机杼自出，凭借他的才华可以枪爆国激情，他也的确干出了一番成效。但他不明白一个事实，他是个刚愎自用的人，而恰好他的主子崇祯也是一个刚愎自用的人。两个刚愎自用的人成为上下级，当外在形势紧张之时，他们或许可能有合作密略，但互相猜忌一定会随着时日的流逝而潜滋暗长，而这种潜滋暗长的猜忌注定有一天会亮出一场不可避免的大悲剧。崇祯元年1628年4月，崇祯任命袁崇焕为兵部尚书兼右副都御史、都师蓟辽监督登来天津军务。7月，经过几十天的长途跋涉，袁崇焕从家乡来到了熟悉地北京城，崇祯立即在平台召见。然而此次平台召问再次暴露了袁崇焕的性格弱点，他不假思索的豪言壮语成为日后遭受极刑的诱因之一。崇祯礼貌的和袁崇焕略史寒暄之后，就毛文龙已成伟大不掉之士。处理毛文龙问题的轻率与专断，在很大程度上促成了袁崇焕的悲剧命运。皮岛又称断岛，东江是位于渤海中的一座长15里、宽10里的岛屿，与鸭绿江口的獐子岛和鹿岛遥相呼应，成三足鼎立之势。由于皮岛地处当时的后金、朝鲜和明朝的辽东、山东登州、莱州之间，战略位置十分重要。毛文龙原是杭州的一个无业游民，30岁时经其舅父推荐给辽东巡抚王化贞，很快脱颖而出，一直升到副总兵。此后他率军进驻皮岛，利用该岛的交通要疏条件召集流民通商开发，几年间就是该岛遂称雄镇。皮岛地处后金海上咽喉之地，当明军在辽东的几座重镇相继失守后，皮岛的战略意义更加突出。应当说，毛文龙尽管有过杀良冒功的行径，但他治理了皮岛，对后金仍是极大的牵制。朝廷包括对政事一向不感兴趣的天启都充分认识到了这一点，不仅把他提升为总兵，还多次派人前往慰问。对毛文龙的作用，翰林院编修江曰广认为，建州之有东江，由人身之有造师也，挫之则无处驻守，听之则水夫而不宁使无东江，则彼得用辽人耕辽土矣。也就是说，毛文龙像丁富在后金身上的一只跳蚤，虽然不至于使后金为此丧命，却可以不断的骚扰他，使他不得安宁。但坐镇一方的时间稍长，这只跳蚤就变得不那么容易控制了。朝廷上下开始对毛文龙有腹诽谤口诛笔伐，而毛文龙也的确由于久镇一方而变得骄横不法。其一，他几乎把皮岛的驻军变成了毛家军军中担任要职的，大多是他的子侄或义子，将领全部姓毛。其二，他虚报兵额20万，其实不